我们生活在一个人们喜欢立即得到他们所想要的社会，甚至有些人认为及时行乐仍然不够快速。一位智者问他的追随者说，你们想学什么呢？耐心是他们的答案。然后智者问他们说，你们想什么时候要呢？现在是他们的答案。没有耐心是及时行乐或及时满足的另一个名称。人们没有耐心，不愿等待很长时间来慢慢地提升自己。人们喜欢采取捷径，在开始时它似乎是聪明和有效的方式来做事情。它就像鹅缩短作茧的时间，突然很快地成为蝴蝶，但这只蝴蝶因发育不全而不会活得太久。有各种助推产品在市场上越来越受欢迎，能量助推器，我们曾经喝咖啡或茶或冷水淋浴来提高我们的能量，但现在我们有能量助推饮料。大脑助推器，我们以前一直按照步骤学习技能和知识，但现在我们有脑丸提高我们的智力。肌肉助推器，我们以前必须进行体育锻炼来增强我们的肌肉，但现在我们有类固醇肌肉助推器补充。性欲助推器，我们习惯于正常的方式来产生浪漫的爱情行为，但现在我们有各种性玩具和性欲助推器。视频游戏技能助推器，我们以前为了兴趣挑战视频游戏，但现在我们需要花钱来提高我们的技能才可击败游戏。成长助推器，我们过去遵循自然的方式来养育农场动物和植物，但现在医药食品进入这些动植物里，以提高它们的增长率。治疗助推器，我们用来找出什么是我们的疾病的原因，但现在我们想要及时助推注射加速我们的治疗。财富助推器，我们曾经寻找一份工作赚取我们的钱，但现在我们有长排人购买彩票，和抢劫欺诈率都在上升。名人助推器，我们过去一直努力工作得到升迁的机会，但现在我们可以使用社交媒体和广告以提高我们的名气。情绪助推器，我们使用有日常生活的情况来显示我们的情感，但现在我们使用药物情感助推器带给我们进入虚拟世界。所有助推器的效果是短暂的和花钱，它需要不断的重新助推。如果我们一再使用这些助推器，它将成为上瘾，它将导致未来的遗憾。所有这些促进剂可能在开始用时没有副作用，但是长期使用，或与其他化学物质混合在我们的身体里，我们真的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样的副作用。及时满足就像你用很快的速度盖房子，为了做到这一点，我们必须省去一些重要的步骤，改变设计，使用更便宜的材料和使用容易的方式建造房子。它的外表看起来不错，但它没有基本建筑设计和缩短建筑过程日期，房子会很容易倒塌。当风吹雨打的时候，我们在这所房子可以看到很多问题的发生。现在人们正在寻找擦拭拉丁神灯或摆动巫婆的鼻子，立即想改变他们的命运。人们在这些不确定的事情上建立他们的生活方式，以提高他们短暂快乐的水平。及时满足试图消除我们的工作过程，并快速到达我们的目的地，
但如果我们不用努力工作去赚取，通常我们也不会感激我们所拥有的。即使满足，也消除了建立我们的性格和诚信的机会。使用有效和高效率的方法，使用自然的方式来提高我们的能量、肌肉或脑力，它不需要其他外界化学物质帮助我们。同时，我们可以享受我们的成就和生命旅程。即使有人认为及时行乐或及时满足需要太长的时间，他们想要立刻有超级、终极、超瞬间的满足。他们想要一个的机器，它令男人进去和出来成为超人，女人进去和出来成为女超人。但在这个世界上没有这样的机器存在。如果我们想保持人的身份和诚信，我们应该使用自然的方式来提高我们的能量、力量和智力。希望我们都能做到什么是正确的，而不是什么是容易的。如果我们得到满足很快，我们的满意时间将变短。所以忘记短期满足，追求长期丰盛。